在2000年前把最好的礼物从天上赐给谁？赐给世上的人啊，哈利路亚。所以我们都是人，我们都可以领受这好的礼物，好不好？阿们。但是呢，如何得着这样的礼物呢？是要上网去采购吗？不对。那是要去排队去等候吗？都不是。那是要去偷去抢吗？也不是。抽签吗？怎么说？这样的最好礼物是赐给谁的？我们众人。赐给我们每一个人。哇，这位弟兄真了不起，您是军人吗？您是军人吗？啊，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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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军人，嗓门比我还大呀。何牧师嗓门是不用麦克风可以对500个人讲到的，没有想到我们这位弟兄呢，哈哈，终于见识到了，感谢神，这个三位教会有这样的一位大能的勇士啊，哈利路亚！啊，身大的人你知道吗？是丹田很够，然后呢，肺活量很够啊，所以呢。如果要打起仗来的时候呢，大家晓得呀，敌人怕不怕？你看狮子老虎，当他看到那些豺狼虎豹要来面对他的时候呢，狮子一大吼，请问豺狼虎豹如何？马上就跑了。为什么呢？哇，他声音这么大，吓都吓死了所以我们感谢神啊，当我们在这里亲近主，当我们在这里要来攻破那黑暗的权势的时候呢，我们的确要向诗篇常常教导我们说，我们要大声呼喊，对不对？我们的主是得胜的主，我们的神是荣耀的神，所以我们来到神的殿中，是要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的来赞美他。那所谓的尽心尽性尽力意，那如果祷告声音要不要大，唱歌要不要大，拍手声音要不要大？要。所以求主帮助我们，我们今天跟大家思想的是最夯的圣诞礼物，的的确确大家都非常熟悉，因为在以赛亚书9:6透过以赛亚这位先知早就告诉我们了，因有一婴孩为我们而生，有一子如何赐给我们，赐给我们，所以是赏赐给每一位愿意信靠愿意接受他的人。可是呢，当耶稣的母亲和父亲肉身的父亲他快要分娩临产的时候呢，他要到伯利恒报名上册，结果玛利亚大腹便便已经开始阵痛，无法忍受了，即将生产了。结果约瑟呢，就到一家一家旅馆去敲门，一家一家民宿去敲门，老板出来一看到这位来敲门的人可能衣衫褴褛，可能大腹便便，会带给民宿旅馆麻烦，所以都跟他们讲说，客店里有没有地方？没有地方，一家一家敲，答案都是没有地方。神愿意把最夯的礼物这位奇妙的婴孩赐给我们，可是我们的内心深处呢，有没有地方？你有好多的梦想，你有好多的心愿，你有好多的计划，可是你从来没有一个地方要让神把最好的礼物赐给你。虽然客店里没有地方让耶稣降生，后来却有一个地方极其肮脏，极其枯干，极其败坏，充满罪恶又相当难闻的一个地方，叫做马槽。阿们。叫做马槽。耶稣呢最后却降生在马槽里。弟兄姐妹们，天使告诉我们，你们要看见一个婴孩包着布卧在马槽里，那就是记号了。所以很清楚告诉我们，马槽是一个记号，
马槽不是把放在百货公司或放在教堂门口，像在美国有好多好多住家，他们的前院呢都布置有一个马槽的样子。马槽不是一个装饰，圣经说马槽是一个记号，代表什么呢？大家看到红灯，知道这是什么记号？你要停。看到绿灯呢？你可以走。看到一个圆圈，里面有一支香烟，画一条杠，代表什么？禁止禁止抽烟，然后罚款10000元。阿门。所以这叫做记号。那天使传达神的旨意说，马槽是一个记号。你看到马槽，请问神对你说什么话呢？原来神要告诉我们，马槽是我们的心。你的身体从头到脚有哪一个部位最像马槽？头发吗？鸟巢？鸟巢。头发一脏了可以洗，可是心从小到大又脏又乱又臭，你可曾洗过呢？当你想洗的时候，你又如何去洗呢？所以上帝说，我们的心像什么？像马槽，枯干、空虚、混乱、龌龊、败坏、罪恶。虽然世人的心如同客店里没有地方，但是世人的心虽然像马槽一样那么的肮脏污秽，只要有地方让耶稣降生，耶稣却不嫌弃我们那一颗马槽的心。你知道这叫做马槽的爱，马槽的爱。我在纽约，我们是从零开始的，很多很多纽约教会多半都是去读研究所、去读博士的这些台湾的留学生或是东南亚留学生，到美国之后呢，他们就先在学校开查经班，最后呢查经班人数多了，就开始聘请牧师来牧养他们。所以美国大部分教会牧师都是被聘请的。那我跟师母呢，神学院毕业之后呢，我们就从零开始自己拓荒教会，所以我们不是被聘的牧师。那不是被聘的牧师呢，时间跟权就是稍微怎么样可以自由运用一些。所以呢，我们那个时候当然就没有一个教堂喽，对吧？被聘牧师多半都有教堂至少呢他们也租用了一间美国教堂等等。那我们呢就租了一间很大很大的 house， 然后把客厅呢几面墙壁打掉，然后一楼做教会，还有很多很多其他房间，我们呢就做房东我们做房东，那透过呢收房租来补贴教会的各种开销然后那拓荒教会。请问牧师有没有薪水？是没有薪水的，从零开始要出钱出力，要付出极大的代价。那请问大家，房东跟房客之间有没有矛盾跟冲突？那是肯定的，绝对的，对不对？那房客呢常常就把客厅的地毯啊、厨房的饭桌呀、瓦斯炉搞得怎么样，又脏又油又腻又乱，对不对？那甚至呢厕所一进去呢，你就发现马桶盖呀、甚至有些人用完之后不冲啊等等等等，总是有这样的房客。那当他们知道我们是传道人之后呢，请问大家，他们对传道人是会更尊重更礼貌，还是想要吃传道人的占传道人的便宜？你们觉得应该占便宜多，你们是传道人哦，你们就更应该要爱我们，更应该要服侍我们所以呢厨房厕所所有的脏乱，请问大家谁在洗？师母一个人在洗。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感觉说，哎呀，这个的确能够服侍他们也是一个恩典。所以一年下来啊，我们的房客有12人受洗，是不是奇妙？阿们。12个人受洗哦。然后呢，当我在思想，我说我们这么多房客，就造成了这个客厅、厨房等等公用地方呢，的确是蛮脏乱的。神同在吗？
神同在吗？这么脏乱，神同在吗？我常常在问这样一个问题。可是我们教会有时候也办很多很多的特会，但是我们请不起外来讲员。有很多牧师传道，如果到纽约会自动打电话给我，会他们从国外会打电话给我说，何牧师，我要到纽约，可不可以让教会讲道？我说欢迎欢迎欢迎。所以我们教会也有一些这样的讲员来。然后呢，当特别讲员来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更想办法让我们附近所有人都来参加这样的一个特别聚会。然后呢，在特别聚会当中就有一些怎么样，本来在其他教会聚会的人，在特别聚会当中就会跑到我们这来，对不对？结果在我们特别聚会当中呢，竟然有好些人，他们说，何牧师啊，我在那个教会待了多少年多少年，结果呢我都没有被圣灵充满，可是一来到我们教会呢，他却被圣灵充满，他好喜乐好兴奋啊。我就觉得说，上帝啊，我们的教会像马槽一样，我们的教会呢有很多访客把它搞得乌漆麻黑的，别的教会呢有的像五星级旅馆一样，哇，美轮美奂，然后呢一进去就闻到哇，他们喷了最高级的香水，那我们的教会呢像马槽一样，为什么他们来我们教会会被圣灵充满呢？感谢主，突然有一天我就想到了，啊，原来上帝愿意让他的宝贝的圣洁的尊贵的完美的独生爱子降生在哪里？马槽。马槽里啊。我那时候突然想到说，哎呀，我的教会我的教堂其实像什么？像马槽一样。但是耶稣有没有降生？耶稣降生，圣灵有没有同在？同在啊。哇，所以好多人他们心灵破碎来到教会得着爱，他们家庭破碎来到教会得着完全。所以我就开始用马槽这样的角度呢来跟人传福音，来跟人讲耶稣。没有一个听我讲马槽的爱的人而没有让耶稣降生在他心中的。可是我们前天去金门监狱布道的时候呢，我也是用马槽的这个奇妙救恩来跟大家分享福音。结果呢，当我在呼召的时候，只有一半的人站起来，让我很感慨啊。为什么呢？在我过往的经验当中是全部人都会站起来的，结果呢金门监狱只有一半的人站起来。所以大家要为这些站起来的人祷告，也要为那些没有站起来的人怎么样继续祷告。有祷告就有能力，多祷告多有能力，再祷告更有能力啊。所以我们三位教会其实蒙了耶和华极大的恩典。为什么呢？李牧师告诉我，哇，有好多国内外的重量级的牧师都来到这里，福音队短宣队出钱出力在帮助三位教会。所以三位教会有没有福气？真的蒙了极大的福气啊。所以这个福气呢，你们已经分给了内里教会，也分给了金城教会，也分给了很多很多左邻右舍街道邻居等等，这都非常非常好。可是呢，当我在 Google 发现整个金门县呢入籍人数已经超过13万多，但是实际住人数有多少？你们最清楚大概多少？可以告诉我吗？6-7万，7-8万，是不是有多少？7-8万有吗？5万多。常住人数5万多。好，那金门大学有4000多学生，对不对？请问阿兵哥有多少在金门的？有多少？3000还是5000？5000人哈。所以如果你去好好的统计一下啊，全金门有多少常住人口啊，有多少旅游人口，单单军人有5000，大学至少4000，然后呢教会总共几间？金门有三外，有沙美，然后有金门教会，然后加小金门有烈屿，加上一间召会，5间，对不对？那5间教会全部加起来聚会人数有多少？有多少？5间全部人数加起来聚会人数有多少？有没有500？我说登记人数等于户籍人数一定超过500，甚至可能2000都有。那常聚会人数有多少？
五间教会，我不知道会所多少，我还加上一间灵粮中心，可能总共六间。那六间下来，请问礼拜天固定到圣殿敬拜上帝的人数有没有600人？没有600人。所以如果按照台北市目前的教会统计人数，台北市信耶稣的人口已经超过10%，除非像云林北港还不到1%。可是如果按照这样来计算，请问金门县的人信耶稣人数其实应该超过1%以上。我相信他心里相信口里承认的人至少有1%以上，只是他固定来参加教会的人可能目前相当低于0.5%。所以用这样的方法来统计的话呢，我们就感叹到金门啊，就拿金湖镇来讲的话呢，你看金湖只有这一间三外教会，对不对？加上另外一间召会，那金湖镇我上网查有3万人口，就当作有3万条鱼好不好？那金湖镇这个金的大湖当中呢有3万条鱼，然后呢只有2个教会在打鱼，就打到多少鱼，还有多少鱼需要爱，还有多少鱼需要拯救，还有多少鱼需要教会用祷告的网，用爱心的网，用关怀的网，把他们网进神的羊圈当中。所以当我在思想说今天要跟大家讲，神的确给了我们最夯的圣诞礼物，就是神自己的独生的宝贝的爱子赏给我们了。可是我们给上帝什么礼物呢？你知道吗？上帝也向你要礼物哦，有没有？你说上帝啊，你是无所不能、无所不知、无所不有的天上的牛、万山的羊都是你的，你哪里有需要礼物呢？可是我们读研经释义的人，大家晓得上一季我们在读利未记，对不对？我们当中根据研经释义在读经祷告的人，请你举手一下，让我晓得。1个、2个、3个、4个，只有4个人哦。那教会定几本？我可以知道吗？研经释义定30本哦，所以有很多人可能今天没有来啊。好，那上一季读到利未记，那利未记大家很清楚告诉我们，第一章就告诉我们，上帝向他的选民要什么？要礼物啊！而且上帝是下订单了、下订单说，我小谕摩西说，我要5种礼物，哪5种礼物？大家晓得吗？燔祭、素祭、平安祭、赎罪祭、赎愆祭，5种礼物。而且上帝要的礼物是什么礼物？是没有瑕疵、没有玷污、没有疾病、没有残障，是非常健康的、完美的，是要最夯的。如果你家里有后院，对不对？你养了很多很多只鸡，那如果要拿去送给上帝当个礼物的话呢，去选哪一只鸡？要选最夯的鸡耶，那最有力的鸡耶，那个 muscle 是最强的，最会飞、最会吃、最会跑的啊，最会生的鸡啊。可是我们一般人，我们做牧师做很多年，你晓得吗？我们在美国啊，不像你们在台湾进门其实是很好命的、为什么呢？做牧师师母有时候也会收到一些礼物，你知道收什么礼物呢？都是那些想要换家具的人，他要换一套新沙发了，然后把旧沙发送给谁？送给牧师啊，对不对？然后那他要买一台新电脑了，把旧电脑送给谁？送给牧师啊。然后呢，我们有时候甚至会收到一些什么，一些健康食品啊，一些干粮等等。那我眼睛比较亮，师母不看的，我眼睛看，哇，都过期了。然后还听说他们还有信心讲说，牧师是神的仆人，吃过期东西没有事的。因为他们神的仆人，神会给他特别点、特别保守的，没事的。所以我们常常收到很多什么过期东西。哇，我们2位老外朋友会听中文是吗？感谢主，哈利路亚。所以我看到3位教会实在蒙了神极大的恩典，为什么呢？
你们的铃鼓，你们的手语歌，你们的舞蹈、敬拜、赞美、歌唱、弹琴，加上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小吉他叫什么？乌克丽丽。我美国还没有这个嘞，乌克丽丽等等，哇，都是世界一流的最好的。而且昨天让我最受感动的就是，你们在台上的表演呢，的确让我觉得是真心的，不是在表演。每一个人都这么开心，这么自由，这么灿烂的，在那边赞颂主恩，实在太好太好了。所以我巴不得你们这样的团队呢，能够常常走出四面墙外，到马路到街道当中一样。因为我是通往教会，那我跟师母呢，就多年来一直是有负担，要向人传福音。我自己是一个从小到大呢，常常有亏欠感。所谓亏欠感就是负面叫做亏欠感，正面叫什么？责任心太强太强。所以呢，我见到每一个人都觉得说，这是我该传福音的对象。去到每一个地区呢，就说这个地区呢应该是我的合场。如果我没有好好爱他们，如果我没有好好传福音的话呢，我就觉得说我有亏欠感。那有一次就在纽约，我教会附近呢来了一个西班牙教会的团队。那他们呢是到美国纽约来旅游的，来玩的。那他们这个教会呢很有名，是很会传福音。那我一看到他们，我就跟他们讲说，哎，我教会就在旁边，来我教会玩一玩，来我教会坐一坐，咱们交通交通。结果他说没时间啊，我们要去玩啊。我说你们这么爱传福音，来来来，到我教会拿一些活水单张，你就顺便发一发。他们说对不起，我们来这里不是传福音的，我们来这里是玩的。然后他怎么样回答我，他说何牧师，纽约地区是你的责任，不是我的责任。从那天开始，我的心就哇，终于卸下重担了，才发现说纽约什么是我的责任，其他地区不是我的责任。我以前是把每一个地区都当成我的责任，所以我今天也要用这样的角度来跟大家思想，金门地区、金湖镇的地区是谁的责任？我们。是三外教会李牧师、长老、执事、弟兄姐妹每个人的责任。何牧师只是来这里做什么？来这里点一下火而已。所以我第一天李牧师接我下飞机的时候呢，我就非常非常关心我在金门的很多很多的亲人。为什么呢？因为我的大姨现在99岁，住在金湖镇新市里中心路9号。有没有人知道这个例子？我的大姨呢，别人都叫她卜啊卜啊卜啊，因为她中文叫做无父，富裕富有的富啊，无父卜啊。那我的阿嬷呢，102岁，那她，我想她70岁、80岁、90岁、100岁，只要回进门的时候都会来这里聚会。可是偏偏那个时候李牧师可能不在，还没有来等等汪师母那天我们去看汪师母，那她说她记得。有一个我的阿嬷呢参加金门教会，他那阵子正好在金门教会，但汪牧师忘记了，汪师母记得所以我还有很多很多亲人呢，在三外，在古冈，在金城，然后在后埔，然后在哪里啊？五宅无数无处，因为我妈妈是无处人所以我们吴家呢出过一个进士那天在金城教会的王长老告诉我说因为我的表舅是李细奇李细奇，那他说王长老说他跟李细奇呢是同班同学，一个学号17号，一个学号18号，所以他说非常知道说李细奇是目前非常有名的一个国际的版画家。那天呢，那个王长老告诉我，他说我说我的表哥叫李细金，说以前是第一届的议员，然后他讲说他说他做副议长，我还不知道他做副议长呢，所以第一届的金门县的副议长呢是我表哥。所以我有很多亲人在这里，当年我阿嬷在的时候呢都带他们信耶稣了，可是我阿嬷走之后呢，他们就怎么样了？当然就被世界给拉去了，两个世界在拔河呀。
那世界的力量夯不夯，大不大？很大。那以前只有我阿嬷呀，是我在帮忙拔河。那我去了美国之后呢，就没有在这边帮忙拔了，知道吗？所以金门这些亲人呢，自然就不上教会了。所以我第一天来这里的时候，我就巴不得说我能够赶快抢时间去中心路九号去探望他们，把他们礼拜天带来这里。可是发现呢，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早上、下午、晚上全部被排得满满的，一点时间都没有，更不要谈旅游了。所以连去探望中心路九号的亲人的时间都没有。但是呢，我现在并没有太大的罪恶感。为什么呢？因为我知道说金门的人责任是谁的？金门人是你们的、责任是你们的，不是我的。虽然他是我的亲人，我有责任没错，我有亏欠感没错，但是呢，更大的责任是由谁肩负起来？是由三外教会。因为听说新市里中心路九号就离这里几分钟？三分钟而已啊。所以我祷告求神的爱吸引他们，也求神借着三外教会的人能够带领我们这些亲人能够快的能够加入教会的肢体的生活这是神的心。所以基本上呢，我今天跟大家思想就是，神也向你要礼物，神向你要礼物，但是不管你送什么礼物，也许是黄金，是钻石，甚至像三那个几个博士的乳香加墨药等等，但是呢，神透过大卫王给我们一个很清楚的提醒是，大卫王如果要献地上的金银财宝容不容易？非常容易。大卫王如果要献最好的牛最好的羊都非常容易。可是大卫王呢，他之所以被称为合神心的人，当然有很多原因，其中一个是他愿意建造圣殿然后他懂得敬拜赞美祷告灵修，然后呢，他更懂得如何懂得神的心。诗篇的五十一篇，如果有圣经大家来看一下，诗篇五十一篇，上帝赐给你最夯的圣诞礼物，上帝的心也渴望你送给他最夯的圣诞礼物。什么是上帝向你所要的圣诞礼物呢？诗篇五十一篇的第十六节，大卫告诉我们这个秘诀，上帝透过大卫泄露了天机。上帝向你所要的圣诞礼物是什么？大家来念。你本不喜爱祭物，若喜爱，我就献上。凡祭你也不喜悦。神所要的祭就是忧伤的灵。神啊，忧伤痛悔的心，你必不轻看。人人都有不同的重担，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三外教会的确有恩典，弟兄姐妹可以和睦同居，彼此相爱大家一起流眼泪，大家一起同欢笑。可是呢，有好多好多不认识耶稣的人，请问他们的眼泪往哪里流？请问他们的痛苦谁去分担？请问他们人生的方向谁去引导？弟兄姐妹们，忧伤痛悔的心不单单是指你个人亏缺神的荣耀，或是没有完成神托付你的任务跟使命。忧伤痛悔的心，你更是要与哀伤的人同哀哭。我们周遭有太多太多那些哀伤的哀哭的家庭，你有没有与他同哀哭呢？当你听到你的同学，当你听到你的这个战袍军人叫战袍，那当你听到你的老板或部署或同事邻居，他们心中有忧伤有痛苦，请问你是如何回应跟表示呢？今天是圣诞节，乃是提醒我们，上帝为了爱你，把他宝贝的独生爱子
子都赐给你了，那你为上帝做了什么呢？你说我为上帝带敬拜团，我为上帝主主日爱宴，我为上帝唱歌跳舞，我为上帝奉献十分之一，我为上帝发平安章，这些都非常非常好。但是上帝最爱的是什么？一个忧伤痛悔的心。什么叫做忧伤痛悔的心？我本来该做的更好的，结果我没有把它做好。你也许很容易自我满足，觉得说你已经完成责任了，但是不要忘记，耶稣基督在升天之前，他对彼得，对曾经三次就背叛他的彼得，又有三次的呼召。耶稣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连续三次问这样的问题。所以当我们爱世界爱自己比爱耶稣更深的时候呢，我们有没有忧伤痛悔？有没有忧伤痛悔？如果我们现在不忧伤痛悔，我们将来主来的时候就会哀哭切齿。两者之间我们要选择哪一个？虽然今天是圣诞节，应该是欢天喜庆大家开心，但是呢我觉得说你们实在接触过这么多国内外的重量级的讲员传讲的信息，那我今天呢跟大家挑战，或跟请大家回应说，你个人、你家庭、你的职场，还有你在教会服事的领域呢，有哪些事需要在神面前忧伤痛悔？我们尽心尽力的爱主服侍神了吗？我们有没有真正背起十字架来跟随主呢？我个人觉得三外教会就一个祭坛来讲，三外教会的确有石头，大家也成为活石，构造了这样一个很完满的一个祭坛。三外教会呢也有财，有财，木材呀、木材。为什么呢？我看了一下周报三外教会其实主的供应并不缺乏但是呢对于李牧师师母这样的全职侍奉的人你们更要关心不要认为说哎呀神负责他们，神是透过你们来负责他们，知道吗？不是说哎呀神会自己会供应会帮助他们，神还是透过这个教会的人来帮助他们。然后呢所以三位教会有财，三位教会呢火也不缺少。为什么呢？我很少看到一个像昨天这么火热这么激情的台上的表演团队。所以三位教会有没有火？有火，有财又有火。可是三位教会呢还更需要的是，更需要的是以撒像他的老爸爸亚伯拉罕所说的：爸爸爸爸，财与火都有了。大家知道以撒问什么？耶和华已乐。很好，我们来看一下以撒说什么。创世纪的22章，财与火都有了。三位教会有火有财，可是三位教会更需要什么？大家看创世纪22章，羊。对，什么样的羊呢？什么样的羊呢？大家看到22章，22章第七节，创世纪22章第七节，以撒对他父亲说：亚伯拉罕说：父亲啊，爸爸，爸爸。亚伯拉罕说什么？我儿，我在这里。以撒说：请看，火与柴都有了，但燔祭的羊羔在哪里呢？三外教会有火，没有一间教会像你们这么火热这么激情，唱得这么好，跳得这么好，弹得这么好。这是我的真心话。
我们大中小型教会真的参观了解也相当相当多。可是我这几天发现，哇，山外教会实在是最夯最棒的，所以有火了。有没有财？有财，有财。山外教会一点不缺财，不缺物财，不缺金钱。可是山外教会呢，这里一句话说，但凡祭的羊羔在哪里呢？我相信李牧师师母当然是凡祭的羊羔，我相信很多小组长或者代理人都乐意成为凡祭的羊羔。但是呢，成为凡祭的羊羔要如何，大家晓得吗？要愿意被捆绑，要被捆绑。你愿意被捆绑吗？成为凡祭的羊羔愿意被宰杀，然后呢，然后呢，如果没有火，那个羊羔是冰冷冷的，木材也是冰凉的，祭坛也是冰凉的。但是如果只有羊羔没有火没有柴也不行，只有火只有柴没有羊羔也不行，这些都必须要完全具备。然后等候，然后等候神发号司令，等候神时间到了，然后呢，燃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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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馨香之气，达到天庭盟主悦纳。所以我巴不得三块教会有更多更多的人愿意说，主啊，我愿意成为凡界的羊羔，我愿意被捆绑，我愿意被宰杀。宰杀的滋味舒服吗？捆绑已经够难过了，对不对？那宰杀呢？大家晓得利未记告诉我们怎么宰杀法，先剥皮。谁剥皮？是祭司吗？是牧师剥皮吗？是献祭的人自己要把牛或羊的皮给剥掉，然后呢，要把头、胸，是吧，一块切一块，手脚啊，一块切一块的，而且要摆放整齐，啊，放在祭坛当中。所以被宰杀，那实在是非常很残忍的一件事情。所以，神对山外教会有这样的一个呼喊：凡祭的羊羔在哪里呢？我们相信神一定给你预备。为什么呢？因为山外教会整单单金湖有三万条鱼等候着你们。金门大学，请问大家，目前山外教会金门的大学生在这里聚会的人有几个？好像就一个两个三个几个，总共几个？我们要为这位牧哈，为这个抛姐妹祷告啊，因为她的爸妈都是牧师，我相信她有神的呼召，我们要求神兴起她在山外教会能够带领更多更多的大学生啊，能归向耶稣啊。我们也要为这位这个勇士啊，这个军人祷告啊，我们也求神兴起他，让他成为这个军队当中的献祭的羊羔啊，然后呢，让圣火来点燃，让这样的火能够发光发亮，能够发热发力。如果没有火就没有能力，所以我们求神啊赐下火来。所以我们非常非常感谢神啊，三位教会一定有神特别的计划，三位教会啊的确好，可以成为一间宣教的教会了。好，不单单把福音救恩宣到小金门或其他地方，我们真的巴不得天天好都能够就在邮局门口好摆一个活水供应站。好，我们在纽约呢，我们是多年来好在十字路口人潮最多的地方呢挂上横幅，好，活水供应站，耶稣是人类的活水泉。然后呢，我们就跟路人啊传福音，为他祷告。我们第一年啊在纽约的 Flushing 设立活水供应站啊，跟我们在马路当中闭起眼睛决志祷告，还有人是跪下流泪祷告的人，有3000人啊。当我们跟其他教会分享说，我们找到了一个最低成本、最高效果的传福音方法的时候呢，啊，他们有些人还质疑我们说，你们真正第一年就带领3000人决志祷告吗？我们说我们都有数字统计，每个人都有签名字啊，所以的的确确我们在学习。我们也巴不得啊，三外教会就在邮局就在学校附近，如果你们能够在教会门口
问你们，如果能够在某个地方呢固定有一个点活水供应站，传福音为人祷告，我相信神呢得救人数会不会天天加给你们？会不会？会。在这里早就不会有了，这里早就有早堂、午堂、晚堂啊，然后晚上又加上几堂聚会，然后有分堂，早就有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一起同心努力来建造神的教会。大卫成为合神心意的人，是因为他建造圣殿。所以我们要逃出喜悦合神心意呢，我们今天就要建造教会，一切都要过去，天上地下所有的有形质的都要废去，只有神的国度永远长存啊！所以我们得了那不能震动的国度，我们就要用公义尽虔的心来侍奉耶和华，然后好好的忧伤痛悔。我们有没有公义？有没有尽虔？我们有没有圣洁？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啊！那接下来呢，我想我们师母有圣餐。好好，我想今天大家能够来到这里都不是偶然，但是不要忘记，其实有很多很多人都是神所命定要得救的人。圣经又说神愿意万人得救，不愿意一人沉沦，神是爱世人的，所以那些圈外的羊是我们的责任，把他们带进羊圈是我们的责任啊，所以是你是我的责任啊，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好，我们先来圣餐礼拜是吗？对，他那个是不是要搬到中间？